什么？嗨，我是。你好，公安局第七处，我在 Annie。吴先生，我是来帮助你的。哇，帮什么？是这样子的，你在2008年失踪过对吧？这个警局都有备案，你有2年时间完全没有任何的消息，但是2年后你又突然出现在这家店里，所以我想请问你这2年去了哪里？就跑路嘛，钱换不出来，本来是要通知家里的人的。根据我们的资料，你在08年前的金钱流动非常正常，反而是回来之后到处借钱，欠了1500万左右。如果跑路的话，现在怎么去？那些都是以前朋友的啦。啊，本来哈，吴先生，你去了未来对吧？吴先生，请你相信我，你不是第一个，也不是最后一个。我们单位已经辅导过非常多像你这样的案例了。他们去过不同的时空，而且回来之后都有严重适应不良，有些甚至对我们国家产生了威胁。所以，为了你好，还是请你跟我们回局里做治疗吧。治疗？是要治疗什么呢？告诉你，再过几年，台湾就要变成鬼岛。路上看到的，2个就有一个没有工作，能出国的，早就出国享乐了。留下来的都是一些没有能力离开的老人、穷人和流氓。未来政府欺负穷人，穷人在欺负好人，等这些好人在变成坏人的时候，有钱人就拥有了全世界。那些都是我亲眼看到的。我好不容易回来，我只想爽爽过完下半辈子，不需要接受什么治疗。假设你说的那些并没有实现的话，你要怎么办？你要怎么爽爽的过完你接下来的日子？你在什么都还没有发生之前，你的日子就已经过烂了。吴先生，我想请你给自己一个机会，明天中午12点，我会在你当初失踪的地点等你。那么，明天见了。